吓我一跳。自打我进宫以来呀，就独得皇上恩宠。这后宫佳丽三千，皇上就偏偏宠我一人。于是我就劝皇上一定要雨露均沾，可皇上啊，非是不听呢。皇上啊，就宠我，就宠我。你说叫为奴的情何以堪呀？开心吗？开心。笑。说。